台北人现在不去之后要排队了。今天来到位于信义区微风南山 B1 超市全新开幕的啾嗨派专柜，这里的甜点品项超多，每一种都超有特色，让人有够心动。连韩国热销超夯的边可颂都买得到，有枫糖、香蒜，还有青柠3种口味，还有这个超特别的丹麦烟囱卷，巧克力跟水果奶霜2种口味，饱满内馅超浓郁。现在欢庆开幕，买1送1，2种口味一次满足。其他甜点也都等着你来尝鲜。爱吃甜点的你千万别错过。